嗨，各位狗友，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的12月8号，现在是10点38分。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对市场的近期的一些看法。这个市场呢，这一段时间呢，也没有，我认为没有太多的这个事情发生，也没有太多的这个可展望的东西。当然了 ，FTX 暴雷包括这个前两天这个数据向好，这个美国的就业数据向好市场出现反弹到17000，一直在这个时间我认为这个是一个波动区间，这个波动区间呢可能会很长时间，至于会不会往下跌，我觉得不太可能不太可能。这一次熊市不跟以前一样，这一次的熊市的基础呢，我在我的节目当中一直在说这一次的熊市跟以前不一样，以前认为可能会会彻底崩塌，比特币会跌到几千美金，我认为不太可能，我一直是这样的观点。原因就是这一次呢，从2018年以后没有人再认为很少人再认为比特币是骗局是传销，包括机构所以说呢，这是这个加密货币圈币圈真正能够支撑的这个基础包括诞生一些新兴技术看起来想起来能对未来你的生活产生巨大的变革。当然了，这个也不足以，就是这些东西也不足以让这个加密货币长期的走流那么现在市场处于这个状态也是非常合理。为什么说非常合理？因为比特币加密货币经过这么长达10多年的时间的发展，并没有能解决我们现实的生活当中所触及到的生活当中实际的问题，什么问题也没解决，只解决了炒作的问题，只解决了一些这个利用虚心的人这个进行骗钱的这个问题那是不是这样？我们完全要否定这个加密区块链的价值，完全否定这个加密货币市场显然不是，大家都不愿意离开这我一年当中一直在说这个说我这个观点看来照现在看来我这观点还是正确的几乎上都是就是说这个判断比较准确那么就是说，那么处于现在的这种闲者模式状态下，可能会需要很长时间。很长时间的原因，并不是说它一定需要时间，就是说这个时间跨度我说的这是一个模糊的，就以现状看，以现在的这个市场发展的状况，区块链对人们所产生的影响，并没有显现出来价值，显现出来炒作。那么这个现象呢，要想改变需要很长的时间。我说的这个意思说需要很长的时间但是我们也发现一些可能已经发生改变，在发生改变的事情就是狗狗币我在前面的节目里我提到过，当你看到出现这3种现象的时候，可能会是加密货币的牛市这3种现象的核心是啥东西？我在前面节目也讲过，就是加密区块链技术真正的能应用到我们生活当中，大规模的应用，能真切的改变我们生活，大量的应用改变我们的生活。这个时候出现的时候，这个现象出现的时候，可能会是加密货币牛市的回归可能会是一个很大级别的牛市当然了，我们总在幻想牛市，每一轮牛市可能这下一轮牛市来又是像以前的牛市一样，我认为不会那样想法可能是概率不对每一次的牛市它都是不一样，而且上几次的牛市是伴随着一个叙事，就是比特币会成为世界货币的这个叙事。现在这个叙事已经没了，我在我的200多期节目当中从一开始说到现在，现在的叙事改变了那种景象的牛市可能没有。那么还会不会有牛市？会有牛市，就是说这种现实应用所推动
当你看到什么现象，我说再重复一遍，第一个现象，当传统公司出现很多或者持续出现传统公司放弃用股票融资的方法，采用 token 来加密货币市场发行 token 来加密货币市场融资的现象，这个呢有可能给加密货币带来很大的事实上呢，这个事情非常难，有很多跟传统华尔街、传统金融市场竞争的关系，还有一些很多监管法规的改变，这是一个非常难做到的事情这种事情呢非常难出现，但是这种事情是有可能出现的，有可能出现，大投行开始推动这种事情，有可能出现。那么还有第二种现象是啥？实体资产上链，比如说房产、汽车，你可以在这个线下实体公司去做质押换成以太坊，进行以太坊在链上进行再次质押或者进行这个买卖交易。这个时候如果这种现象有相当数量的出现的时候，这个时候你一定要记住，有可能是大牛市开始。当然了，这种现象出现的也是比较缓慢让币圈外的人再来相信一个波动非常大的一个代币来作为它这个实体资产的这个价值这个质押兑换我觉得这个事情很难做到的很难做到，因为这波动太大，对吧？但是呢，这个事情呢有没有在发生，有没有办法解决的？肯定有办法。有没有事情会不会发生？我觉得一定会发生，这是非常有价，这是以太坊上诞生的非常有价值的东西。当然还有其他的东西，就是说我们看到这两种现象能够给加密货币市场直接带来现金流这个才能推动市场更庞大、更庞大的扩张这个现象呢是这个代的这个治理代币，这个马可这个公司呢在去年的时候就已经在做这个事，但这个事情做到什么样他们也没公布。这个公司是一个非常低调、非常有远见的公司所以说当你发现我说的第二种现象出现的时候，可能牛市已经回归了牛市出现了。还有第三种现象是狗股币是最大的可能性。为什么说狗股币是最大的可能性第三个现象也就是代表着第三币圈的一个最终的叙事，最宏大的叙事。政府这点对点的现金系统到现在为止比特币没有完成，比特币将来预计以我判断将来也不会完成。再看除了比特币、狗狗币以外，其他币没有币在做这个事。当然了，这个以太坊和这个比特币也是有可能做成这个事，但是他们都不是在向这个方向去做，他们不会认为这个事情是一个就是没有想象的去完成中国总愿景，只有狗狗币在完成中国总愿景，在做这个事，而且有马斯克的推动那么据我判断这个叙事已经开启可能是一个很长很漫长。我们已经看到狗狗币最近有了很多的这个在推特上有了很多的这个很多的这个新的人加入关注又再一次呢成为这个焦点，再一次成为慢慢的就这种潜移默化的发生这变化我判断呢狗狗币呢如果再来牛市有可能现在已经是牛市，但是这个牛市可能跟完全过去不一样，可能仅仅只有某个币的牛市可能大家想象那种轰轰烈烈百币齐涨资金满天飞的这种牛市也可能不存在大家可能就是说想象历史的那种现象可能不会简单的去像上一次牛市或这一次牛市那样重复那么今天呢就说到这儿呢，给大家要看一个数据那么狗狗币第一次启动是说有2笔交易有一个6.21的大买单，有一个
有一个20亿，一周内移动20亿狗狗币。当然，那个也是非常准确的判断，狗狗币开始启动。我还说了，这个买盘呢不是币圈的人，我在我的群里，包括在节目里不止一次说。现在呢，事实呢越来越清晰，狗狗币的共识正在变得越来越强大，有可能最大就是很有可能大家等待的牛市就在每一次牛市都这样，大家都不知道，无声无息，大家绝望的时候开始启动。我觉得也有可能很有可能，以我这个判断，那么这个狗狗币这个趋势完成中国宗旨愿景的这个趋势可能也有可能是区块链当中最大最好最能触及到全世界汇集到全世界人民的一个应用，会大面积从推特上铺开，从推特上开始从推特。那么怎么开始？我上期也讲，包括差点康，包括马斯克购买推特以后在推特上做的一些实际推动，很有这个有这个就是可操作性，这个不是虚的这个不是你到现在为止看，没有一个币拥有这样的优势。那么接下来我们看这个这个数据，这些个美国那边狗友他抓取的一些数据，在这个谷歌搜索指数里面，12月2日这个数据表明对于狗狗币的购买狗狗币的这个搜索指数飙升620%这个就说在这一段时间内这个搜索指数大幅飙升这个也非常符合我的判断，狗狗币的共识正在增强，还符合我一个判断，美国将来会有1半以上的人支持狗狗币这个事情呢可能在不用太长的时间可能就会发生。当这个推特的用户增长，当这个推特上大量的使用狗狗币的开始，这种现象呢可能就突然大家发现原来美国已经有这么多人你再接下来往看这个购买狗狗币兴起来源这个区域呢分别就是全是美国人，不是币圈的人，不是币圈投币圈这帮投机的人，他们会踏空，还会继续踏空他们我前面在群里写了个剧本，说他们可能会在30美分以上50美分以上开始注意，可能会在60美分到70美分可能会卖掉，狗狗币可能会在70美分以后到这个100美分1美元之间会产生巨大的虹吸效应这个咱们这个专门讲一期再讲吧我今天只是给大家展示这个数据，我一般不希望展示过早的展示这个数据，这个数据其实我很多天已经看到的数据所以说呢今天呢我们整个梳理一下市场和气息，我还是维持这个判断，可能牛市已经开启，而且呢这个牛市呢可能只有狗狗币又长又强的趋势在大家都不注意的情况下就已经开始了接下来关于讲这两天这个很多人在传这个，就是说这个推特上出现了一个推特在这个礼物的这个后台出现了一个这是个礼物的图标嘛，这个地方出现了推特这么个硬币的标志有人呢猜测这个可能推特要发币今天我说一下我的判断，以我这么长时间跟踪马斯克，对马斯克的了解，我实际上正常时间更多的是在了解马斯克的这个人物。以我判断，我100%的确信推特是不可能发币的我100%的确信推特一定会放上狗狗币但是呢还有一个可能就是说推特会在这个在这个功能底下，打赏这个功能底下，礼物这个功能底下放上以太坊、比特币和狗狗币这个原因呢是我认为马斯克这个人他是一个这种就是他就是说
他喜欢狗狗币，愿意推动狗狗币，他认为狗狗币更合适，但是他也是希望狗狗币在这么众多的币当中啊，竞争当中脱颖而出啊。事实上呢，推特和以太坊早都就在推特上。你看马斯克这个人啊，做事跟人不一样。你像杰夫多西啊，他就只放比特币啊，因为他比特币他们是自私自利，马斯克不是一个自私自利啊。我判断有可能会放，当然我们更有可能会放以太坊和比特币跟狗狗币竞争。但是我更愿意相信啊，马斯克可能只放狗狗币。当然了，那个比特币和以太坊，这你在推特上也没有用它，也不会有啊。可能对狗狗币的支持可能会有更多的其他形式的支持，包括以后的这个视频啊，更多的形式的支持。所以说，我今天就下这个结论啊。如果谁不服气，谁还犹豫不定啊，我可以拿出1万个狗狗币啊，跟你们打赌。这个我的币也不多，我这都拿出来。谁也可以一次赢1万个狗狗币，也可以跟我硬赌100个狗狗币，1000个狗狗币。我就是说，他一定不会，推特绝对100%不会推出其他的硬币，不会自己发硬币啊，只会放最多的，只会放上3种币：比特币、以太坊、狗狗币。啊，甚至呢没有其他的2个币，只有狗狗币啊。这个事呢，我就表达这么一个态度，过多的讲也没啥意思啊。这个我是非常确信啊，非常确信。再一个，最后呢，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关于这个整体经济面的一个爆炸性的新闻。这个新闻呢刚出来，非常热啊，我也不能够解读，但是这是一个新闻，我只是给大家做个展示，引起大家注意。很多大 V 没有注意，很多人不注意。啊，可能在2天以后啊，会有人讨论这个信息，可能会对市场造成影响啊。但是呢，今天我们抓到这个信息啊，我们要去看一下，接下来呢，我会花点时间，当然了，我是没有能力解读这个信息，我是去看别的大 V，你比如说陈思静啊，老华尔街，还有，哎呀，具体的再看其他人，我还没看到很好的经济分析师啊，洪浩也算，洪浩也不错。洪浩我也洪浩的粉丝，所以说呢，我去看看他们怎么对这个事情啊怎么解读啊，这个事情，接下来我会在推特上跟大家分享啊。这个新闻就是说，国际清算银行啊，这个就是那个国际电讯嘛，SWIFT，就是说，世界面临金融危机，潜在的损失超过流通中的美元。流通中的美元就是美元的 M2， 美元的现金货币，这个现有货币。据下面评论区我看有一个就是评论说，美元的流通货币是80万亿美元啊，80万亿美元，就是说这一场金融危机当中，可能损失的钱要超过80万亿，这不就塌了吗？这不就崩塌了吗？这不就崩塌了吗？这不完蛋了吗？这不，就是说比次贷危机更厉害。那么这个危机从哪来？只是前段时间这个陈思静提到欧债危机非常这个紧迫，欧债危机，具体呢我也没有太多的关注，因为啥？陈思静说的并不是很准确，包括美股啊，但是他作为一个老华尔街，他讲的一些道理啊，讲的一些信息啊，还是值得关注的。我从来也不听别人的判断，但是这个事情啊，我们接下来就说给大家分享，大家去关注一下，找一找相关的信息，看到底是一个什么事啊？这个过2天呢会成为一个热门话题，可能会对市场产生影响。还有一个就是说啊，这个有些消息啊，像这些消息，我会在推特上发推文跟大家分享。还是希望大家呢收看到节目的人啊，去关注一下我的推特，我的推特是9384339911啊。随着这个马斯克对推特的改版，将来这个推特也会放视频，视频呢可能将来也会放到推特上。再一个，推特呢也便于交流，是不是啊？也便于交流，很及时的交流。所以说呢，希望大家呢关注一下我的推特账号是9384339911啊。好了吧，今天呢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谢谢大家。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节目对你有帮助啊，
欢迎订阅、转发，谢谢大家，再见。